翔，冬至雪压青松，北国风光。高山石海下山顶的湖泊，灵动壮阔，令人惊叹。上千平方米的岩石裸露着，重叠着，簇拥着，浩浩荡荡地向山下淌去。凤凰山上的石海神秘壮观，令人遐想，如一枚群山间的音符，弹奏着北方奇观的动听音乐。南赏黄山松，北看凤凰画，奇画学名月画，因形状奇特而得名。白色的树干似芭蕾舞姿，潇潇洒洒，似姐妹相依，亭亭玉立，似眉似菊，如禽如兽，千形百怪，姿态万千。凤凰山高山杜鹃属牛皮杜鹃，它每年秋季大花苞，黄色的蓓蕾点缀在皑皑白雪上，别有情趣。早春来临时，杜鹃盛开，清香宜人。每年六月被定为凤凰山杜鹃花节。海拔1600